聪明老公3000元装修的客厅，一拆掉开发商送的推门，空气更流通，不如用老公的无影脚，踢碎开发商赠送的2块非承重墙，扩大视觉空间。找二师兄再借个大铁耙，自己都可轻松处理，敲墙钱和运垃圾钱都省了。2开关线路不入墙，还要借2舅家的电钻，凿墙、套管、加粉补，费钱还担心时间久了有安全隐患，而是直接电线明装。外面罩上卡槽，后期随便可以增加和更换插座开关，方便易检修。关键省钱的同时又有保障。3顶面2级吊顶容易落灰，还费钱，关键还降低了层高，不如原墙面水泥砂浆粉屏直接抛光，没有降低层高，空间更开阔。不买花里胡哨的大吊灯，费钱难清理，而是简简单单装一个吸顶灯，光线明亮又实用。4不做复杂的电视背景墙，费钱没几年就过时了，踢脚外突出不美观，还容易落灰。电钻凿墙嵌入，又要加粉补，增加了人工，又浪费钱，不如全部墙面水泥粉屏直接抛光到地面，防水防潮好清理，简单又好看。关键是踢脚线、门套钱都省了。5不买笨重费钱的电视柜，而是红砖砌地台，回填敲墙10块，水泥砂浆粉屏，上面盖块生态板，底下暗藏灯光，花几10块钱在网上淘2个架子，放上装饰品，简单又好看。再找2舅妈借个投影幕，再也不用担心孩子们看电视伤眼睛。6地面不贴木地板费钱有甲醛，也不铺昂贵的玻化砖，光人工就0点几个 W， 而是地面找平后收光，老公方便打扫卫生，又接地气。7不买笨重的沙发，一过时不耐用，不如红砖砌地台，回填敲墙10块，水泥砂浆粉屏，上面红砖砌沙发框架，外包几块环保木饰面式沙发，上下暗藏灯光，下面文学名著随便放，上面放上松松软软的垫子和枕头，看书都变香了。就算是老家的大水牛在上面打架，这个沙发也纹丝不动，耐用100年。8沙发背景去2舅老家找几根水管，上面盖上几块环保木板，这样的书架简单时尚，关键几10块就搞定。9阳台红砖延伸做地台，上面盖上生态木板就是地台，阳台不把衣服晾中间，遮光挡风不美观，而是移到侧面，下面买移动的晾衣架，不用的时候推到一边，装上纱帘也不占空间，空间灵活利用。10阳台地台上面放个书柜，再买个秋千，里面放上懒人沙发，就是一个休闲阅读角落，还可以在上面健身，也非常方便，让孩子德智体全面发展。中间定制实木大板桌，还可以陪孩子学习。11如果你还想看其他空间的最简风装修，那就进入主页查看更多更好的设计。年后流行的卫生间，卫生间太小长2.7米，宽1.5米，马桶横着放过道太窄，淋浴房和浴缸只能2选1，每天辛苦1天的老婆泡个香港脚都不方便。大聪明的我决定这样做：1清空回填的砂石，增加底部空间，4周砌红砖做叠级，水泥砂浆粉屏，再做好防水，避水实验3天，外面铺贴大理石，好看又耐用。下沉式淋浴房就这样完成了。冬天辛苦的老婆可以躺着舒舒服服泡个澡，记得侧面安装淋浴花洒，老公夏天也可以轻松淋浴，也非常方便。关键是老婆每天可以舒服泡个香港脚了。侧面安装长虹玻璃隔断，形成独立的淋浴区。2墙面不贴300×600的小瓷砖缝，多显小气，空间感更小更压抑，而是600×1.2米瓷砖竖着贴，高端大气上档次。记得地砖和墙砖要对缝才美观。3不装上世纪带花的小铝扣板，档次瞬间降低，而是石膏板打底。记得预留好筒灯和检修口的位置，外面刷防水墙漆，安装防雾筒灯，配上灯带瞬间就有高级感。4用镀锌方管做框架，中间再焊接一条短的，上面再盖上几块岩板，安装岩板一体盆，台面水渍好清洗。下面不锈钢做框架，外包几块太空铝板，防水防潮耐用100年，增加了储物空间，关上门挡灰尘。悬空洗手台实用颜值高，关键是卫生好打扫。5不装瓶开门，开门关门容易碰人，关键是台面只有1米宽，瓶瓶罐罐又真不少，不如拆掉非承重墙体，用瓷砖砌壁龛。在败家的老婆1个月换一套化妆品，东西都足够放了。再安装极窄吊轨长虹玻璃推拉门，实用颜值高。6不安装普通落地马桶，底下玻璃胶容易发霉变黑，后面不能紧贴墙面，下面有卫生死角难打扫。找2舅借个大铁锤，把它压个稀巴烂，防止吝啬老公拼起来再用。不如镀锌方管做3面框架，中间竖着焊接几根短的，记得提前固定好水箱，外包几块大理石，好看又耐用。关键是增加了洗手台的台面空间，安装壁挂马桶，壁挂马桶不仅颜值高，老婆坐在上面真的超级方便，底下没有卫生死角也好打扫。关键是过道的空间更宽了，空间也不拥挤了。7记得侧面安装电热毛巾架，及时烘干，干爽才舒适。8也许这个设计不适合你家，那就手机安个注小帮，点我家方案，直接搜小区名，1秒匹配你家户型图，免费生成专属你家的3D 设计图。2个孩子1间房。1几根方管做一圈，两端4根立柱做支撑，中间横竖焊接几根，外包几块实木面板更环保，上面再盖上透气的排骨架。
放上床垫就是床，木饰面背景挖一个洞，简单又好看，侧面也挖个洞，麻绳网格固定，采光通风又透气。拉上窗帘，睡觉遮光才舒服。记得安个铁护栏，防止睡觉的时候滚下来。2. 几个木盒做台阶，里面放书不浪费，拿取也超级方便。上面高度2米，老婆都可以在上面随意走动，都撞不到头，空间足够高。3. 靠墙做个大衣柜，悬挂经常穿的衣服，挑选衣服一目了然。装上黑色玻璃推拉门，实用颜值高。下面做伸缩抽拉柜，收纳过季衣服还不占空间。上方做吊柜，世界文学名著随便放。安上玻璃门好看还挡灰尘。下方做悬空书桌，轻松考第一。记得插座留在书桌上，使用才方便。上面留个灯，读书不迷路，轻松考上清华北大。4. 床下用防火板打底，外面漆板饰面，侧面贴个小黑板，发挥孩子想象力。上面按个小吊扇，连空调钱都省了。防火反气隔断。划分区域，安装磨砂玻璃门，透光不透影。5. 下面几根方管做框架，中间再焊接几根短的。再找二大爷借50块钱买几个化学膨胀螺丝，把它固定在墙上，外包几块实木面板更环保。上面再盖上透气的排骨架，放上床垫就是床。6. 底下做3个大抽屉，收纳孩子的袜子和衣服，孩子拿取也很方便。7. 床头挖个洞，做个矮空格柜，翻开盖板增加储物空间，拿去也方便。插座开关装床头，关灯不起床。8. 靠墙做个通顶大衣柜，旁边收纳不常用物品，上面收纳过季被褥，下面全做挂衣区，挑选衣服一目了然。关上玻璃门，实用颜值高。下面延伸做个大书桌，延伸到窗台，增加台面空间。家长坐在旁边监督学习，空间足够大。旁边做个通顶书柜，高考复习资料随便放。记得窗帘装在窗户里，更节省空间。这样的卧室2个孩子都有自己的独立生活与学习空间，空间一点都不浪费。9. 也许你觉得这个设计还不过瘾，也不希望中间商赚差价，那就进入主页查看更多更好的设计作品。吝啬老公2000元装修的卧室。1. 开发商送的飘窗，拿二大爷家的大铁锤，能砸就砸掉它，还增加卧室空间。找二大爷再借个铁锹，自己都可处理，可以省好几千，还赚了几个平方。2. 开关线路不入墙，凿墙、套管、加粉补，人工也要0点几个 W， 而是直接电线明装，外面罩上卡槽，后期方便增加开关插座，方便一检修。3. 不做复杂费钱的背景，也不贴昂贵的墙布或墙纸，过个几年都过时。关键是墙面渗水难处理，不如墙面水泥粉平抛光，简单又好看还防水。4. 顶面吊顶降低了层高还费钱，和墙面一样水泥砂浆粉平直接抛光，不买花里胡哨的大吊灯，而是简简单单装一个吸顶灯，光线明亮又实用。5. 地面不贴木地板费钱有甲醛，也不铺昂贵的玻化砖，光人工就0点几个 W， 而是地面找平后收光，老公方便打扫卫生又接地气。6. 红砖砌地台，上面铺生态布板，暗藏灯带，瞬间就有氛围感。找二大爷借几10块，网购2个小书架，好看又实用。再去太奶奶家搬个书桌，又省了好几千，安装窗帘睡觉更舒服。7. 不买昂贵的定制床，而是红砖砌框架，中间回填敲墙的10块，连运垃圾的人工费都省了。用水泥粉平整后收光，上面铺生态布板，底下暗藏灯管，上面包一圈不撞退，上面放置一个席梦思，几百元钱就搞定，好看又牢固。就算是老家的大水牛在上面也丝毫不动，关键床底也没有卫生死角。开关插座装床头，关灯不下床。8. 红砖砌隔墙和地台，用水泥粉平收光，记得墙面安装开关位置，进门就能开灯。3根带孔的金属条上墙，下面全部做挂衣区，挑选衣服一目了然。上面放被褥，关键是可以灵活调节层板高度。这样的衣柜没有甲醇，利用率高，省钱，结实耐用。外面装上纱帘，好看又防灰尘，关键是连柜门钱都省了。9. 以上总体造价材料加人工2000元都用不了，剩下的还可以给漂亮老婆买化妆品。如果你还想看其他空间的最简风装修，那就进入主页查看更多更好的设计。